近日，由上海博物馆、埃及最高文物委员会联合举办的金字塔之巅古埃及文明大展在上海博物馆人民广场馆面向公众开放。通过一部通史法老的国度，两大专题《萨卡拉的秘密》《图坦卡蒙的时代》，全面揭秘古埃及文明及其最新考古发现。古埃及人为何崇拜猫神？东方学者如何解读金字塔之巅的神秘文化？近日，金字塔之巅古埃及文明大展首席策展人、北京大学历史学系教授闫海英接受中新社东西文专访。我们去寻找这些文物的也是一个学习的过程。埃及是一个文物大国，它的文物收藏太丰富了，所以我们呢，就像打开了一个这个什么呢？珠宝盒啊，里面琳琅满目，我们会选一些特别重要但是大家又不知道的一些文物，这样呢就有点，确实有点像星探的工作。这个埃及它的文化遗产属于全世界嘛，我们大家对它的研究应该也有助于认识我们自己的文明，所以这个过程很兴奋的。闫海英介绍说，自2018年以来，埃及考古队在萨卡拉不断有重大发现，如埃及最大的动物木乃伊墓地、萨卡拉地区目前所见唯一的猫神庙遗址、数十座地下墓室中上千个彩绘木棺等。2020年，萨卡拉的发现被列为该年度世界十大考古新发现之一。萨卡拉主要是这个彩绘木棺、木乃伊、猫的木乃伊，看起来呢，大概没有那么炫，但实际上研究价值高。它是这么一个特点。萨卡拉应该是埃及历史最悠久的一个墓区，因为它是在开罗附近，也就是说古代的都城呢孟菲斯就在这附近，它是孟菲斯的墓区，也就是说它作为国王的埋葬地延续了几千年的时间，因此呢我们说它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圣地。萨卡拉地区发现的猫神庙遗址备受关注，猫何以成为古埃及崇拜的神圣动物？古埃及崇拜文化中的猫神有何特点？闫海英表示，神圣动物崇拜在古埃及风靡一时，他们崇拜的不是动物本身，而是动物所代表的自然力量。当这个埃及人打造猫神的形象的时候，其实特别强调，就是有很多是猫头人身的样子，表示它是一个猫神，不是一个宠物猫。那他们会就是像一个女子一样拿着小挎包啊，然后这个戴着项链啊，戴着各种珠宝，但是是一个猫的头，这是他们打造猫神形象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特点。埃及人就不光是拜猫神，好多动物都是他们的神，像牛啊，像鳄鱼啊，很多他们崇拜的不是这些动物本身，而是这些动物它所代表的那种自然的力量啊，比如说牛它代表的力量繁殖，猫它是有点像家神，它比较充满爱心，而且呢因为这个很多女性会拜猫神，就猫的各种的这个特点符合他们的审美。本次展览还聚焦图坦卡蒙的时代，这位少年法老是古埃及史上最著名的法老之一。为何金枝学者对他的评价是他死了，他还活着？闫海英解释说，图坦卡蒙陵墓出土了近5000件珍贵文物，随葬品数量之多，奢华程度之高，让世人的注意力都集中在了图坦卡蒙的金面具、黄金首饰上。事实上，这位少年法老的时代也是充满故事，值得研究的。长期以来，西方学者热衷于对古埃及文明的研究与解读，而本次展览呈现的是东方学者视野下的古埃及文明。两者的侧重点、研究成果有何不同？古埃及文明的东方解读为何重要？闫海英表示，中国与埃及同为文明古国，同类文明之间存在着一种吸引力。不同于西方学者，中国学者研究古埃及文明是欣赏胜过猎奇。两大古文明之间的比较研究能够加深对彼此的理解，在他者中看到真实的自我。这次展览的一个特点就是它是中国学者和埃及学者合力策划的，也就是说从我们的视角去看古埃及文明。这和西方学者的不同在哪里呢？就是我们是先研究再做科普，而西方人，我指的是欧美国家啊，他们对古埃及的研究呢其实是可以说他们先有了埃及的文物，先有了对埃及的一个建构出来的印象，
然后呢再去做研究的。当真正埃及科学研究开始的时候，人们脑子里已经有先入为主的东西了，这是跟我们是不一样的。我们呢没有埃及的文物收藏，我们就是从对它的研究开始，在研究的基础之上再大众化。埃及好像除了法老诅咒、木乃伊、这个黄金面具，还有更多更重要的内容，大家是应该去了解的。